全球化时代来临，各种考验相继而来，两岸关系牵动台湾的未来。现在，我们提供您角度专业、立场客观的两岸论坛节目。本节目由复兴电台节目部制作，欢迎收听。欢迎各位听众朋友回到复兴广播电台，现在为您进行的节目是两岸论坛。我是今天节目主持人，南华大学国际事务与企业学系教授孙国祥。那我们今天非常继续来观察整个今年度的一个发展情况，所以我们今天节目的主题就是要和各位听众朋友来介绍美国一家咨询机构，也就是欧亚集团，在上个月，也就是今年年初的时候所发布的年度的全球10大风险报告的内容。那换言之，我们今天的节目就来透过欧亚集团的这个报告，我们来观察一下2024年这家咨询机构所谈到的全球10大风险。当然事实上这家的欧亚集团呢，它其实不是只有今年度做风险评估，其实它每一个年度都有做风险评估。那就像我刚刚和各位听众朋友跟网友所说的，因为它是咨询机构，所以它必须对这些企业界啊、商业人士啊，提供就是怎么样对今年整个公司或者企业的运作，要对整个全球世界的风险做出评估，或者是做出预先的反应。那这份报告基本上是一个非常具有公认的权威性报告，而且也受到国际社会或者是企业界越来越高度的关注了。那主要的原因是在于这份报告它语言是非常的生动活泼的，而且观点是相当的犀利，和兼具深度跟广度的剖析。所以呢，我们可以看到在2024年1月的时候，欧亚集团在它的网站上公布了2024年全球10大风险的预测报告。那事实上我们也可以看到，它也像是以往一样的非常的劲爆，也吸睛啦。那换言之会引起我们高度的关注。那这份报告呢，我简单的跟各位听众朋友跟网友介绍，也就是这份报告指出全球正面临3场严厉的冲突。那当然各位听众朋友跟网友都非常的理解啦，也就是我们目前所面临到的世界的主要的问题。第一个就是俄乌战争，第二个是以巴冲突，第三个是美国跟自己的战争。那换言之，第三个我们可能比较感觉陌生啦。不过呢，今天的节目我会跟各位听众朋友非常清楚的介绍这3场，也就是欧亚集团所公布的，也就是2024年全球10大风险当中的真实的内容。那这份报告一开始就说，这3场战争，俄乌战争、巴以冲突以及美国跟自己的战争呢，这3场战争将主导了世界的事务。俄罗斯与乌克兰的战争今年已经进入第3年，当然我们在这个月马上就要进入3年，说实在的，时间也非常的快速了。那以色列跟哈马斯的冲突呢，其实到了2024年已经进入第3个月之久了。那另外的话，美国与自己的战争在这份报告则说随时可能爆发。
换言之，就像我们刚刚所说的，前面2场的冲突或战争，其实非常让我们非常容易理解啦，也就是这个俄乌战争，或者是以哈或者以巴之间的冲突啦。那但是第3场战争，美国与自己的战争，却是出乎很多人的意料之外啦。换言之，如何理解美国正面临一场与自己的冲突？是我们今天在这个介绍过程当中，也是值得我们高度关注的。因为此前很多人都认为，如果世界爆发第3场大的冲突，可能是在东亚地区，而不是在美国。但是呢，欧亚集团的这份报告就是这么样的与众不同，提出了美国与自己的战争。那这个全球的第1大风险也就因此不难理解了。美国现在依然是全球综合权力或综合实力最强大、最有影响力和最能为世界提供公共财的国家。如果美国本身的脚步混乱，则会为世界带来的挑战就是难以预料、难以预估的情况。那所以呢，我们今天整集的节目就是要和各位听众朋友介绍2024年的全球10大风险。那这个全球10大风险当中，当然主要就是来自于欧亚集团的这份最新出炉的报告啦，也就是上个月我们刚过才刚过1个月的这个时间所提出来的非常重要的报告。那当然这份报告最吸人眼球或者是最引人瞩目的，其实就是第1大风险。那第1大风险我们也会花最多时间和各位听众朋友跟网友来介绍。首先呢，这份报告的第1风险其实就是美国反对美国，也就是美国跟美国自己的冲突。那所以呢，它的英文其实就是 The United States versus itself， 也就是美国跟自己之间的对抗，或者是自己跟自己的角力呀，自己控诉自己等等的。那当然各位听众朋友跟网友应该都已经猜出来是什么原因的，当然就是今年的美国大选。2024年的大选将对美国的民主制度造成150年来从未有过的考验。那当然就像是我们在欢迎或者是庆祝2024年的到来之际呢，我们其实在整个台湾国内我们都提到的就是今年度从台湾开始有很多场的选举，或者是很多重要的选举，这个是我们都非常耳熟能详的。那但是呢，我们再怎么样评估说台湾是第1场的最重要的世界上2024年最重要的一场选举，但是我们还是没有办法略过，或者是不得不去面对事实上更重要的选举，其实是美国在11月的大选。那当然这个美国的大选，我们目前看到的各州的民主党共和党的选举，我们大致上已经慢慢越来越底定的情况底下，我们似乎来思考美国对反对美国的这种概念可能会更加清楚了。那欧亚集团的这份报告表示虽然美国的军事和经济依然强大，但它的政治体制却比任何其他先进的工业民主国家都更加的不健全，而且在2024年还将面临进一步的削弱。美国总统大选将加剧美国的政治分裂，使美国的民主制度面临150年来未经历过的考验，并损害美国在全球舞台上的信誉。那美国政治体制严重分裂，美国合法性和功能性也相应的削弱。
公众对国会、司法机构和媒体等核心机构的信任度降至历史的最低点，政治极化就是极端化了，和党派纷争达到历史上的最高点，再加上这个演算法放大的虚假资讯、虚假讯息、虚假的这个信息等等，美国人不再相信关于国家和世界的一套共同的既定事实。共和跟民主两大政党可能的总统候选人都是独一无二的不合格人选。这个前总统川普面临数十项重罪刑事的指控，其中许多与他在任期间采取的行动直接相关。最关键的是，他试图推翻自由公正的选举结果。在任何一个稳定、运作良好的民主国家，2024年的竞选都将主要围绕这些方面而展开。美国目前远非如此，在另一边，拜登总统在第二个任期结束时将以86岁的高龄，绝大多数美国人都不希望这两个人领导国家。那当然，这个我们看到是这个欧亚集团一开始对于美国总统大选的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个介绍啦。那这个介绍之所以非常重要，因为还是又涉及到这个前任的总统川普跟现任的总统拜登之间。那但是无论是川普或者是拜登，似乎都有非常严重的缺陷啦，换之是从欧亚集团的角度所观察到的。那因此呢，欧亚集团也认为这种分歧将在选举前夕进一步的恶化。从他获得提名的那一刻起，不能保证，但极有可能，因为我们说这份报告是在上个月，也就是1月所提出来的。当然，我们在这个目前的情况，川普这个都已经似乎越来越笃定就会成为美国共和党的总统候选人了。因此呢，欧亚集团他是这样写的：川普将劫持共和党和美国政治，因为即使是国会中最不情愿的共和党人，以及大多数保守派的媒体、激进团体和金钱利益团体也会屈服和川普在一起。川普的政策声明无论多么古怪，将改变国家的叙事方式，并在投票前塑造国会山庄和全国各州议会的政策方向。那这个当然指的是共和党主导的州议会跟政策方向。换言之，整个美国不管是共和党所这个占有的国会跟这个各州的议会，可能暗示的都会随着川普的讲话而起舞。那换言之，这个结果将是更多的政策的极端主义、分裂和僵局。川普知道，如果他在11月败选，他将面临牢狱之灾。因此他将利用他的这个线上的论坛，也就是网络上的这些讲坛，对共和党的控制以及友好的媒体来破坏、起诉他的体制和选举的公正性。他的受害者叙述和先发制人的欺诈指控将找到一群愿意接受的美国人，这对共和党的所控制的州政府和选举官员施加隐性的压力，要求他们以有利于川普的方式管理选举。举例而言，更自由地清除选民名册或收紧投票的限制。虽然这些努力不太可能推翻选举的过程，但很可能会扰乱选举的进程。那这个川普为主的这些竞选者呢，肯定会说服川普的许多支持者
怀疑选举结果的合法性，包括像是人工智慧推动的假讯息和社群媒体这个回声式将加剧这个问题。那这边所讲的社群媒体的这个回声式，其实就是我们在台湾比较喜欢讲的侧翼啊等等的，也就是网络上的这个侧翼，或者是所谓的网军啦，也就是在这份报告里面所讲的是所谓的社群媒体的这个回声式啊，就是我们会这个应和啊或附和这些角度或这个思考的方向啦。那因此呢，在一个危机四伏的世界里，川普获胜的前景将削弱美国在全球舞台上的地位，因为共和党议员将采取他的外交政策立场，而美国的盟友和对手也会对他可能采取的政策进行这个对冲。美国对乌克兰的支持将在国会山庄面临更强劲的阻力，使跨大西洋联盟变得紧张，并使乌克兰人和他们的前线的欧洲支持者陷入困境。基辅将采取越来越鲁莽的行动，以便在下一任总统就职之前获得尽可能多的利益，而美国在2025年彻底终止援助的希望将坚定俄罗斯继续战斗的决心。在中东，川普对以色列的这个凸显的支持，以及因伊朗的违法行为而轰炸伊朗的意愿，将使以色列总理纳坦雅胡更加的大胆，并限制拜登的政策回旋的政治空间。与此同时，来自于国会共和党人的压力将使拜登在政治上更难保持与中国的解冻，尽管这并非完全不可能。川普的阴影将导致美国的盟友和对手为他重返办公室做好准备，这将在就职日之前带来不稳定的后果。如果川普赢得选举，拜登就会认输。但是尽管民主党领导人可能不像前总统那样声称选举被操纵，但他们仍然会认为川普是非法的，认为川普应该入狱，并且不适合担任公职。一些国会的民主党人可能会投票反对认可川普的当选，理由是川普没有资格根据第14修正案任职，从而损害了对美国选举机构的信任。主要的城市的反应将是2016年总统过渡期间大规模街头抗议的重演，但在一个更分裂更加严重的国家，反对派联盟更加相信川普 2.0 预示着美国民主的终结。无论是由极端主义者与反抗议者的冲突，或者是机会主义者的不良行为者所驱动，广泛的暴力都是一个真实而且可能实际上几乎是不可避免的风险。在川普执政期间，这种危险将会加剧，因为他赦免了那些因2016年1月6日冲击国会大厦、国会山庄而被捕的人，允许他们重返准民兵组织，并组织起来反对他们眼中的精英的左翼机构。如果川普输了，他不会接受失败，相反，他将尽其所能的，无论是以合法或非法的原因，对选举结果提出质疑，并质疑这个过程的合法性。由于选举技术改革法案的通过，以及他不是现任的总统，川普质疑选举结果的选择比2020年的总统时要少，但这不会阻止他尝试，尤其是当他面临入狱的前景时所做出来的选项。川普将再次指控大规模的诈欺，川普将煽动
针对洪州和兰州选举工作人员和国务卿的广泛恐吓活动，要求他们为他找到额外的选票。川普将大力的依共和党州长提交民主党获胜州的共和党的选举人名单，他还将向共和党参议员和众议员施压，要求他们反对各州的选举人名单，从而取消民主党选举团投票的资格。虽然这些努力都不太可能成功，但他们将损害公众对美国民主制度完整性已经很低的信心。除非民主党取得压倒性的胜利，否则共和党人将认为拜登的胜利是非法的。他们声称选举要么是被窃取，要么出于政治动机的调查使川普的竞选变得更加的困难。他们将看到川普在拜登执政期间被监禁，因为民主党出于政治目的而监禁反对派的领袖，这可能引发一场前所未有的政治危机，摧毁共和党人对联邦机构仅存的信任，并导致人们呼吁拜登赦免川普，就像福特赦免尼克森以避免国家的不团结一样。虽然这种环境下发生大规模暴力的可能性较小，但美国的政治分裂将会加深，国家分裂为红蓝两州，城市和城镇的速度也将会加速。然后还有这个宁愿不考虑的一些这个尾部的风险，也就是后来可能发生的风险。如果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无法在11月5日举行自由公正的选举，将怎么办呢？颠覆选举的努力可能来自于网络的攻击、深度的造假或者是虚假资讯，对选举过程和监督的物理攻击，甚至是扰乱当天投票的恐怖主义。没有比即将到来的投票更具有地缘政治意义的目标了。这是一个比大多数国土安全挑战更软、更脆弱的目标。许多外国以及不少美国国内的对手只想看到美国出现更多的混乱。美国已经是世界上最分裂和功能失调的先进工业民主国家了。无论谁获胜，2024年的选举都会加剧这个问题。由于投票结果本质上是这个所谓的抛硬币，至少目前是如此啦，也就是反正这个正面或反面不是川普就是拜登。唯一确定的是，美国的社会结构、政治体制究竟未来将何去何从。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在欧亚集团所提交的这个2024年的全球风险当中的排名第一的其实是美国本身。如果各位听众朋友跟网友和我一样有仔细来这个聆听我刚刚所说的，我们所讲的这份报告的其实只是第一部分的一小部分而已呢，我们的确会对美国的这个前途感到一些担忧啦。换言之，我们都说在台湾我们要尽可能的这个大和解，蓝绿在选完之后，我们就是进行一个团结的这个自身，团结的台湾。那但是呢，我们却看到美国似乎正在不断的这个，也就是蓝红色的分裂，也就是蓝州跟红州的，就是 state， 就是美国的这个州，在进行分裂当中，也就是不像是我们当初所看到的，就是沿海呀，或者是所谓的这个铁锈区块了。而是很明显的，而且呢，它不断的下沉，也就是不仅是州的情况，其实这个像是美国的郡啊，一些这个城镇啊，也分裂成为它不是红色就是蓝色的情况，这些都导致我们必须更加高度关注2024年所带来的这个全球风险，我们更加的小心的因应。
好的，我们请各位听众朋友聆听一段音乐之后呢，我们等一下会继续的来探讨全球的2024年的10大风险。休息一下，待会回来。您现在所收听的是两岸论坛节目。以上言论不代表复兴广播电台立场，